收到粉丝提问，什么药品回复能力最强？你知道这个问题的答案吗？下面要说的就是回复能力最强的三个药品，先测试一下大家的手速吧。三二一，你双击了没有？关注了没有？第三名，肾上腺素。肾上腺素作为三级能量物质，可以帮助玩家回复100点能量值，大概能持续300秒。而在有能量值期间，玩家可以不停的回血，不过它使用时间太长，重量还高达20点，基本上刚捡到就会用掉。第二名，医疗箱。对于医疗箱这个三级药品，它的作用比肾上腺素更厉害，不光可以回满能量，还能让玩家血量回满，理论上最多能回复99点血以及100点能量，不过使用时间很长，在实战中并不好用。第一名，海岛冰茶。在之前的三周年活动中，玩家可以在海岛工厂的吧台位置自己调制海岛冰茶，只需要10克薄荷、冰块以及20克柠檬就能调制成功，而它的效果非常厉害，只需要3秒就能打满全状态，还能帮助队友回血，堪称四级药品。小伙伴们，你调制过海岛冰茶吗？